大家好，欢迎来到接槟榔戒烟戒酒课堂，我是主持人张一。不少人都认为咳嗽是小毛病，常会自己到药店买止咳糖浆，但往往是喝了些日子不见好，才到医院就诊。这些患者的咳嗽之所以没治好，是因为没有用对药。有的病情已经从干咳发展成了湿咳，干咳常常是咳不出痰的，只会感觉嗓子很干，头也是晕晕沉沉的。如果长时间干咳，则要谨慎肺结核。若是咳嗽时有痰，则是湿咳。很多人一开始是干咳，但没有治好，时间一长则会变成湿咳，痰液的颜色各有不同，而不同的颜色的痰则暗示的问题也不一样。当上呼吸道出现轻度的炎症或者是大叶性肺炎的初期，患者会出现白色的痰液。不过一些常与粉尘接触的职业，比如白灰生产者，也会出现这个问题。出现咖啡色或者棕色的痰液时，很可能是心脏病引起的肺出血后，痰液中含有变性的血液所致。大叶性肺炎、肺梗塞等患者会出现褐色或者铁锈色的痰液。当出现粉红色泡沫液的痰液时，要小心是急性肺水肿、心力衰竭等问题，应当第一时间就诊。好了，今天就说到这里，如果大家还有什么疑问，可以关注我或下方留言，我们下期见。